每个故事的开头都是这样的：从前有个平凡的女高中生，她的名字叫可可。有一天，她走在路上，可可，快演戏啦，没人在叫你啦，可可。那个姐姐好可爱哟！大姐姐，要不要跟我一起去逛夜店呢？耶！大姐姐，你们是先从叉烧开始吃，还是先从笋干开始吃的呢？亲爱的，来张开你的小嘴嘴啊！好吃吗？好吃啊！你要不要也试试看啊？倒也不是没有办法啦。每个故事的开头都是这样的：从前有个平凡的女高中生，她的名字叫可可。有一天，她走在路上，可可，快演戏啦，没人在叫你啦，可可。那个姐姐好可爱哟！大姐姐，要不要跟我一起去逛夜店呢？耶！大姐姐，你们是先从叉烧开始吃，还是先从笋干开始吃的呢？
小嘴嘴啊！好吃吗？好吃啊！你要不要也试试看啊？倒也不是没有办法啦。你的嘴来比起来，亲像吉普赛。是谁可以讲话？这个小偷好像忘记还给我。什么？这里是哪里啊？啊，我可以讲话了！我可以讲话。